欢迎收看二分之一强，欢迎来到女人的殿堂。哦，银针怎么了吗？哦，怎么了吗？觉得最近好累、哦、好累，有一点淡营养就对了，有点淡营养，是是是，有办法，工作量真的就是很大嘛，真的好累，对不对？而且加上在运动，全身肩颈酸痛紧绷、啊，但又都不能休息。可是我建议你，你可以其实去按摩放松一下。哦，就像你刚刚去按摩，然后把人家按摩袍子穿出来。干什么？武艺探长雷洛。哦，你是有武艺啦。嗯，对对对。你现在可以保持缄默，因为你讲的话会成为呈堂证供。干什么东西？哎呦，我就跟你讲，真的累得要死，然后肩膀又这样子。去按摩嘛。我按摩怎么按呢？你讲出这是什么？什么意思？我为了 Emma 的学费，我能花这钱吗？按摩又不能杀价。按摩不能杀价？按摩怎么会杀价？谁说的？我说的。按摩可以杀价啊？怎么杀价？按摩都怎么按？你讲。就这样哦，不看你要去哪一种店哦。正常的店按摩都怎么按？就是两只手这样按啊。两只手这样按嘛，对不对？对啊、那你就问他说，你可不可以一只手呢？一只手是怎样按？一只手就半价了嘛。一只手这样算半价，有这样算的？对啊，我没有两只手啊。那一只手要先按哪里呢？身体啊，不然按哪里？我想说，奇怪，头啊，一只手按头、啊哦，按哪一个部位？对对对对对、哦、，OK、哦、OK 的啦。你以为杀价是我们的专长，你知道吗、嗯？外国朋友他们才叫做国际杀手。真的哦，今天来聊聊到底各国有什么地方可以杀价呢？所以今天我们也请到了从外太空杀到内子宫，杀他个片甲不留，我们的艺人团代表，欢迎三位。但对面呢，堪称各国男博案职业的杀手哦，我们的联合国型男，欢迎。做生意是一门很大的学问，而如何创造双赢互利，更是一件不容易的事情。今天就要来检视各国人的杀价技巧，究竟哪国人才是天生杀手嘞？请问一下，各国的朋友们都是用什么方式杀价的呢？我跟你们讲哦，在意大利哦，杀价浮夸赞美法。对，在意大利哦，其实意大利人是一个很爱面子，但是一个很爱骄傲的国家，对自己的产品非常非常自豪的一个国家，所以你即使给他撒家，你要很敏感，非常的不容易、哦、我觉得最好的方法，我自己也是有体验过，就是你要一直赞美他卖的东西哦，比如说今天你想买他身上这件浴衣对的话，你要怎么撒价呢？风衣好浴衣好，我有就是故事啊，就是跟那个鱼，如果我要买浴衣很像啊，我之前呢、啊、想要买一个皮的外套是也是很一样的概念，但是好看多了。然后呢，你可不可以讲你自己的故事？你扯东扯西到底要干什么、啊、好，来了，去那个家店哦，看那个非常非常漂亮的意大利做的皮的外套，我常常在节目会穿哦。我跟你讲，真的很漂亮，但是很贵，很贵。嗯、原价多少钱？原价8000块台币。那你怎么样杀价？杀了多少钱？在意大利哦，杀价真的，我跟你说，意大利人不太会杀价。我那个时候我真的 do my best， 我一直跟他说，老板，我很喜欢很喜欢你的这个皮外套，非常棒，这个皮看得出来是真的，那个 size 我穿了给他看，但是我是学生，我没有办法，我真的我没有这个钱啊买这个东西，然后他看我一直穿在镜子，然后一副脸就是真的买不起，然后又说我是学生买不起，买不起，他就请你离开了嘛。他就请我离开之前，他跟我说，不然呢，报警。好了好了，我看你真的很喜欢，我很少有男生那么喜欢我这家店的东西，像你那么人那么好，一直赞美的嘛。那你讲的这么厉害，天花乱坠，最后还杀了多少钱？9折。就是卖了7000块，就是搞一个下午只拿到9折。对啊，这是真的不容易啦。可是呢，我跟你讲，你在意大利不要用那种哦，这很贵啊，这很贵啊，这样你会他会叫你马上离开，他说你不喜欢就离开啊。因为他会觉得这我东西就是值得这个价钱，就是值得这个价钱。其实8000块也还好了，只是我希望可以买更便宜的，更便宜一点，就拿到了9折。我在美国的时候，就是去百货公司，我会看到很多不同地方来 的人，然后我看到很多意大利人，然后我觉得他们有一些特色，就是很明显的，然后我就啊，他绝对是意大利人。第一个就是他的动作都很大，对，都很大，所以妈妈咪呀，这是什么手表？他好贵呀、啊，这个能不能再便
你刚刚是在演米奇妙妙屋吗？没有，真的真的真的，然后就是哦，哎，这个手表字太小的，再小一点。这是米奇妙妙屋，真的，他们要，对对对，就是他们的动作都非常的大，然后他们都会说为什么他们多穷，所以哦，我在意大利就是一个服务员，所以我没什么钱，我所有机票的钱都花光在我的钱，所以你可以给我算小便宜一点。然后手势不断，一直这样，对，一直动，一直动，一直动。对，意大利真的很浮夸。对，然后他们都是这样子，每一坛每一坛都会爱杀价的。但你知道我在意大利去了三家，在米兰呢，我去店里面，然后非常非常客气，就跟他们说可不可以便宜一点。他你知道跟我说什么？他就说哇，放酷了。那这句是什么？不能讲了，很凶很凶哦，很凶。为什么意大利人要这么凶啊？但是柴博文啊，上次他有说他有去威尼斯，他买一个可乐买500块台币。那现在来杀价什么？太贵了，我就问，我不是真的，我就要问。他们很吃，他们就好丢脸，为什么要问？你没有钱就不要买啊。对啊，就是我现在说的，就是你去意大利说便宜一点呗。其实如果老板在那里，他很骄傲，他觉得我受不了你们这些观光客，明明很有钱，还来这里杀价，但我们已经很便宜，好不好？他是这样想的。是。可是法国人，我们不喜欢杀价。所以。有一个特别的地方是一个 market， 他们用一个特别的方法杀价，因为他们用悄悄话的，所以老板跟客人就是去跟老板说，对，太早了，可以九折吗？这到底有什么？拜托你九折，这好值得讲悄悄话的吗？没错，是这样，因为我们的老板不希望让这个客人不舒服。所以我们法国人比较喜欢用这个。你跟我讲悄悄话，我才会不舒服嘞。哎，可是是在耳边吹气耶。对呀，九五折。哦。嗯？谁说？哇塞，你喜欢这种？开心，很开心。美国我们很喜欢，就是用网路查那个价钱。对，所以我在美国的时候，我都会先用 Amazon 看那个价钱。是。对，然后我再去那个店。买东西，然后前一阵子我记得我在美国，我要买一个那个电吉他的音响，对，然后我查 Amazon 的价钱，然后他写8000块，那我就去我家附近的乐器行，然后我进去，然后我就跟老板说，哎，这个我在 Amazon 看到8000块的，你可以买给我是，我可以买给你8000块，但是我的损失太大了，我快要倒了，那我能不能卖给你9000块？然后他说，我说。我就开始心软，我说哇，这个好可怜哦，就是没想到这些大企业就可以让这个店快倒闭了，所以我就 OK 好，那我就买9000。所以他现在是在讲一个他上网查了8000块，然后去听人家故事，他多付了1000块给人家的故事。对，所以那这个应该不是杀价吧？这个应该他本身就是乐意捐款。对，但你知道美国人自己觉得他们很会杀价。因为我一个朋友，我觉得他们的方法很烂。我们去了斯里兰卡旅行，然后我们3个人，然后我们要坐计程车从饭店去机场。然后我们一个朋友说他很厉害，他会去找。我说你知道在斯里兰卡一定要杀价？他说他知道，他很会。那我们就跟行李箱等，他就去了，然后就拦住了计程车，然后又来了。我问他了价格多少，他说本来司机说了5000块。那我朋友美国朋友问他了，那可以便宜一点吗？司机说：“请问你是哪国人？”都是美国人。说：“哎 ，America， I love America。”那你觉得多少是合理的价格？那我的美国朋友说了4500。司机说：“哎，好，4500就可以啊。”之后呢？你知道我们发现，我们财务查一查，其实你可以照计程车1000块。你在斯里兰卡，你应该从500块或是1000块开始，不是就是4500。是什么赛价？我是个人觉得，比如说去美国啊，或许就是那个物价差不多的地方，是真的不太敢杀价。但是像我昨天那个跟柬埔寨回来嘛，还有那个越南那一种的地方，就是因为他们看到外国人是一定就是报价是很高的啊。你看按摩，比如说本来就是啊，算了，按摩算了，那个买东西好了。哎，你去哪里买呢？没有没有没有，就是按摩哈，本来是
就是原价是10块嘛哈美金，然后刚到外国人就是可能是报50美金，这是太离谱。因为你的需求不一样的，你确定是看到外国人报50块美金，还是你勾选了很多其他项目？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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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那个是30。好了，不用替我，不是不是，真的正常按摩也是啊，是那个路边的，所以我们是你说正常的是10块，嘿嘿嘿嘿，那30块是怎样？就是那个 special service， 没有啦，是真的啦，所以我们是习惯性。你看到路边那个卖的 T 恤好了，那比如说当地人是买了5块，但是他们看到外国人一定是买了20啊，那这一定我们杀价啊。我觉得这个是也是一种保护自己。那个摩洛哥人他们杀价的文化很出名，就是他可能要卖10块，他报200块，对啊。啊，就是这些人啊，都去意大利，然后你们就是我们报一个正常的价钱，大家都想要杀价杀价杀价啊。那个意大利老板他也没办法啊，他只好把那价钱拉高给你们杀。那我问你们，你们所有人去泰国或是去什么柬埔寨那种地方去按摩都会杀价吗？一定的，一定会。我没有，我不会耶。我为什么？没有没有没有，就是好好好，我来讲，好我来讲。反正就是说，那个有些按摩店是已经就是上面有价格，但是这个东西就是也是该杀的。比如说我这次去越南，是那一条就是很多那个日本街啊，日本按摩一条街，对对对对，那一种的，比如说他而且是自己开价说，哎，没关系，我给你便宜一点，这个地方就是可以最少可以7折，7折哦，对。但按得好吗？很好。你在开心什么？你开心什么东西？哈？你在开心什么东西？按得很好啊。你到底去接受了什么按摩？不是啊，按得很好啊，怎么了吗？可是笑容又不对啊。对啊，你笑容很诡异耶。怎么了吗？不然他再问你一次，我们看一下那个笑容。所以那按得好吗？很好。你看。你就是猥亵，没有就很满足啊，就是那个就很舒服，通体舒畅。可是 Mondo， 你是他会直接像，比如说他开价，然后他会直接跟你说，哎，这个价我卡掉，然后给你7折，他是主动跟你说折扣吗？还是你要给他？也会有些就是那个拉客人的说，哎，没关系，这边是30块，但是我现在给你25块，赶快进来。对，我上次去泰国的时候也是这样，他说团体的话，我们自动给你说打一个 discount 这样子。因为人多嘛。对，就会这样。但你们还有没有发现他们？第一个问题会问你是哪国人，因为如果你说美国人、日本人，他们是很好骗，他们故意的给你价格很高。但是如果我说俄国人、乌克兰人，他们觉得啊这个很凶，觉得给他们很低，觉得你们包包里面都有枪。所以他们常常第一个问题会问，因为这你看新闻的，每次身上真的美国人跟日本人也被骗了，因为日本游客不太会杀价，想说不骗白不骗。然后我们乌克兰人很喜欢杀价。所以我们就是团队也很大因为平常我们去旅行或是去买东西，我们希望跟几个朋友们或所有的家人一起去。所以我们怎么做？平常你去泰国，他们会说，哎，你帅哥帅哥，这个衣服很好看。其他人会说不好看，颜色很丑，然后看品质也不好，不用不用不用。另外的人会说，哎，我们时间很紧，快点快点快点。然后老板就看你看给他压力，他就马上可以给你价格低一点。会耶，因为我们上次去那个越南，然后我们就是这样团体演，就是传统服饰大家就挑嘛，因为我们真的一次买女生就20几件、30件，我看连宝妈都穿了。对啊，所以我们一进去的时候，团体就要演啦，说啊，你不要在这边买啦，那刚刚上面那一架给我们多少钱？这样这样。然后那个老板本来很硬哦，那个老板本来是因为你知道传统服饰它是外面一件裤子一件嘛，他本来2件要分开卖，然后呢一件呢好像是。反正就是他开了很高的价，我记得我们那一条街谈下来，后来是一件，他本来从七十万一件外套，外上衣哦，然后后来给我们杀到50万一整套。哦，对，因为我们真的很多人啊，所以团体演其实是胜算很高哎。对，所以在乌克兰我们全家一起去买东西，然后就比如说妈妈要买东西，爸爸就很生气说快一点快一点，所以平常那边卖价的人马上给价格很低。所以我们不抽款不需要杀价，他马上看全家来的时候很吵，就说好好好，给你这个最低的价格，就要买就或是不就不买。感觉像他们要在门口闹事了，赶快让他们走这样子，要不然就遭殃了，对不对？其实我们日本呢，日本怎么杀？有在杀价？对嘛，就是大家的印象不太能杀价嘛，但是有些地方在杀价，用当地方言装成，就是方言的。如果我们去的话，我们要用大阪腔或者用九州腔。对，我累不累？然后为了95折，没有说真的哦，但是。
你就是你讲的没错，就是大阪，我觉得是个人啊，就是只有大阪可以。比如说，因为而且是大阪人可以开得起玩笑，就是他们比较活泼。然后比如说，他们就是说有时候那个什么烧肉一条切有没有？是他们的价格，就是他说啊，ほんまに美味しいでな，就是比如说或者本当に美味しい，但是就是那大阪是大阪讲说美味しいでな，哇，ほんま大きいに，谢谢你的意思。算了算了算了，我还是付点价好了。没有，就是可。就是可以跟他聊天，然后一点点可以的大阪腔，但是有些人就是比如说日本的东北，就是可以，我们是故意模仿他们的反应的话，他们会生气，他们觉得是你干嘛看不起我们，对，但是大阪人是可以的，然后比如说开得起玩笑，然后就是直说好了好了，那就是给你少了500啊1000块啊，我有一次就是买衣服哦，然后是有点像路边的衣服，然后本来是快20000块日币。然后就是我跟他们聊一聊，然后就是我很喜欢大阪啊，就是故意的是大阪腔，哎，他直接一磅哎，五折哎，还是那一件原本就是五折的价钱，有可能，真的有可能，但是我们多点试试看，大阪能开得起玩笑，对对，比较活泼的方式。谢谢梦多教我们这么困难又不实用的一些撒娇。我觉得有一个地方最难杀价就是韩国，没有韩国很容易杀价，没有那个大妈都超凶的，你杀一个价钱，他就把你计算机抢回来，就叫你出去哎。没有，因为那是那种地方观光客人太多，然后我现在教你们就是韩国杀价的方法，装客气装穷，装客气。啊，大妈都那么凶，我在那边装客气，你当做我好欺负？对啊，不是啊，因为那个客气不是那种客气，比如说因为那个阿妈那个大婶，比如说差不多50-60岁了。明明就是奶奶，但是我要叫他哦，你我爸之类的。比如说爷爷好了，那个店长店老板是爷爷，但是我还是叫他我爸。嘴巴要甜一点。对，嘴巴要甜一点。一进去的时候，嘴巴就要甜一点。他们韩国大婶都很开心，然后要后面要开始装穷。韩国人就是比较同情心比较强，对。如果你说真的装穷的，比如说我这件衣服是25000块好了，然后我就是一直看那个钱包，就是看钱包，然后一直不说话，老板一定会问你怎么了吗？怎么了吗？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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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他一定会再问怎么了吗？就是这个钱包我刚刚从别人的口袋里面拿出来，我到底要不要还他？不是啦，不是，我是在你身为一个探长，怎么可以说出这样的话？就是、我们就是专门抓这种人。没有，我们是在看装穷嘛，因为里面的钱不够。因为我在问，我在跟老板说，哎，不好意思，老板，我缺钱。老板就同情心嘛，因为这个年轻人很可怜，就是缺钱还来买衣服这样子。不是，就是就给他让他杀价的意思嘛。是，老板一定会帮你杀价。啊 ，OK OK， 那算了，2万块好了，就给你。但是我们后面还有一招，但是有一点困难呢。老板说为什么？因为呢，我等一下还要回去，没有交通费，你可不可以再帮我打折3000块？因为我这里到那里是3000块，我总是不能走路回家吧，留一点车钱回家吧。对对对，这样老板一定会帮你杀价，可以杀很多钱。真的假的？还有一个是在韩国，就是很多人刷信用卡嘛，就是。老板说这是2万块啊，那我跟他说，哎，你我给你现金，那你就帮我打折，要不然我就给你信用卡，对，反正是一样的道理啊，对。像我爸都会买东西，他说那你不要开发票，然后你帮我打个85折，等于发票的税扣在我身上，这样的话两方都可以赚到钱，对对对，就双赢嘛，是，对啊，这也不错，你们讲的都比孟多讲的实用，对啊，我也觉得。讲什么地方方言真的是，对啊，谁学得会啊？真的了，因为我真的有遇过韩国大妈，他们的威力非常的强。因为我以前有在服饰店工作过，然后他们就很常那种旅游团的大妈一起来买衣服，他们一到然后就问你多少钱，以后直接半价开始杀，然后半价杀了以后呢，他们如果我们说不行 ，no no no， 他就会开始很凶，就呀 no， 就一直在那边就指着你骂哦，然后态度都很差，就叫你呀。喂 ，Andy， 喂，这样，然后就说 KGB 呀 ，KGB， 就是很凶。然后当时我就这个大妈是不是刚被电到？不是，他们真的态度都这样，而且就一次都是那种3-5个人一起来买，而且 KGB 已经在骂人了呢。对，因为韩国对啊，确实是韩国大神，就是声音比较大，然后刚刚那个。
丫头说的一样，对对。哦，是这样。所以我向你抱歉，不好意思。没事没事，但因为我那时候还不懂，不知道他们这么凶，然后他们就硬要杀，我们不给杀。然后比如说，那我就不招呼这组客人，我去接别的客人，他就走过来，就直接这样子再把我抓回来，就硬要继续跟我。就一直在攻你就对了。对，因为感觉我好像好讲话。这根本是帮派的概念嘛。对啊。然后他会打那个衣服，因为我们是那种一袋一袋衣服，他就会打那个衣服，就说他就是要遮尖叫。你们韩国大妈真的是连流氓都怕，哎，真的，真的吗？韩国大妈什么都不会怕。对，所以后来我只要遇到韩国大妈，就是会非常客气的对。但你自己去韩国买东西的时候，你会杀价吗？对，超爱杀。杀的成功吗？可以耶，而且我是就像你讲的没错，我就是只要遇到男生的老板，我都会不管谁的欧巴，就一样。他们就很开心。他才是被电到了。欧巴，真的，但是我真的有一次。他被电二三十年了吧？都是这样。但我有一次跟夏河西去那个韩国买东西，然后就一间一间那欧巴欧巴，到最后遇到有一家，我真的喊不下去。为什么？就真的就是真的太可怕的大叔，就是真的你叫不出欧巴。宁愿付原价，我就OK， 这个价钱 OK， 不OK， 叫不出来。嗯，他这个声音在韩国叫我爸应该 OK 吧 ？OK， 因为那个声音就很适合撒娇的那个声音，对啊，很多男生都会喜欢。我最受不了韩国人的，你像因为他们的方式撒娇很烂，因为我们的公司做生意，我们是买卖，然后一个韩国客人他订了很多我们的产品，差不多10000块美金，然后他付钱，我们收到9500块。我就跟他抱怨说，哎，我们收到9500块，不错啊。他说，哦，真的吗？哦，不知道，我寄给你们10000块美金，会不会汇率问题，或是会不会台湾的银行扣钱？我们知道这是不可能的。然后他就说，啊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我就下礼拜回订东西。可是你们可不可以快一点，成品寄给我们？然后我们觉得这个是 B2B 很安全，我们就成品寄给他。过了一个礼拜。我写信给他说，那你不是说你要隐性的成品还要付500块，因为上次没付了。他说对啊，但实际上我们收到你们的成品，我们觉得跟其他店的品质差不多，但是为什么你的价格那么高，你可不可以给我便宜一点？哇，还有这样，所以意思是你知道他已经拿到了成品，对啊，然后开始跟我杀价。好机车，我觉得这个就是这个是骗钱的人。嗯，因为之后就开始跟我杀价，然后价格低一点低一点，然后说如果你不给我低一点我就不买。那意思是他第一次不买了500块呢，他也不愿意付。对，所以第一个韩国客人也是一样，他订了20000块美金，然后我们收到19000块。可是这次我比较聪明，我说啊，不好意思，你还要1000块也寄给我们。嗯，不然我们成品不要寄给你。印度杀价很过瘾，然后他印度除了超市那种明码标价，只要是个人贩卖的东西，你一定要杀价，因为他一定会赚你的钱。但是你怎么杀，你还是在被他骗啊！因为我去印度的时候，因为我长期住在那边，所以我们都会跟摊贩买菜买水果，所以我们都知道他开的价钱一定要杀价，因为我们就是外国人面孔嘛。所以有一天我去买葡萄，因为印度葡萄很好吃，绿色的那种，然后他开价500块，那一串他，譬如说他说500卢比，然后我就想说杀嘛，那就500、200好了。他就说哦不行，讲到最后300，那我就觉得从500杀到300应该是可以，我就买回去。结果到了下午，我去我朋友家的时候，他家也有买葡萄，我们就说哎，是不是你早上在哪里那一摊？他说对对对，就那一摊，今天葡萄很好吃。我说对，我也有买，而且蛮便宜的。他说你买多少钱？我说300。他说哎。一包吗？我说对，他说我买30，十倍价格，因为我朋友是每一年，他每一年都去，而且他去都住2个月，所以他跟每个摊贩都，虽然他也是外国人面孔，但是印度人已经认识他了，所以给他的开价直接就是跟我们不一样的。那你就拿那串葡萄回去，然后那摊贩就说你卖他30，没有。他不认识，而且你跟他语言不通，你只能比手画脚。然后还有一件事，是我朋友在那边坐交通工具，他那边有一个交通工具就跟泰国的 Tutu 很像，就是电动的三轮车。然后平常你一定要杀价，比如说他给你开200，你一定要至少杀100。然后有一天我朋友就说，哎，我要去哪里？他就说200，我朋友说100。然后他就想半天，他说好，100可以，但是你赶时间吗？我朋友就说也还好，他说没关系，耽误你一点点时间，因为我小孩放学了，我先去学校接一下小孩，顺路。
我就送你过去。我朋友就上了车，然后那个司机就突突突突就到了小孩学校，然后突然上来了8个小孩。哦，你知道突突 totally 只能坐2个人，结果我朋友坐在上面之后又挤了8个小孩在上面，就是他去接他小孩放学，所以我朋友就花了100块跟着8个小孩一起挤到那个目的地去。哇塞！所以你永远占不到他们便宜。真的很聪明啊，对，太聪明了。对对。印度人真的会杀价，然后我有一个朋友，他最近去印度，然后他学这7个步骤就可以杀价成功。对，然后这是第一个，就是你要找到你要去的商店，你进来，然后你看一下有没有东西值得买，对，然后如果没有你就走了，对，然后再来不要跟老板讲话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如果当你跟老板开始讲话，他会找东西给你买，然后你会有压力买东西 ，OK？再来就是你找到你喜欢的就是的东西不要先拿，因为如果老板看到你拿到东西，他知道你喜欢这个的，所以不要让他知道你喜欢这个，所以不要拿 ，OK？ 当你找到你喜欢的东西，你先拿别的东西，是 OK？ 再来拿你喜欢的东西，再来拿别的东西，然后你就问老板问，哎，这个是多少钱的？再来问你喜欢的，哎，这个多少钱呢？再来最后一个，哎，这个多少钱？这样老板不会知道你到底要买什么的。印度人他们很直接，他们就会直接开始杀价，他们不会觉得很丢脸，他就直接杀价。但是你杀价，你要想好，你不能直接打5折，他老板就会觉得，哎，你根本不会会杀价。你要从打6折的或者5折，对，那是最低的，对。但是无论如何，至少会打7折。哦、对，因为你从5折砍，他觉得你这太夸张，你就是来闹的嘛。对，所以要从6折开始。对。我怎么觉得听完这一整段，觉得方言好像比较简单。不会，真的不会，真的不会。就是要还有2个，就是再来，就是如果你可能会面对一些老板，他们是比较硬的，那这个没关系，你就要准备离开，然后你看这个老板的反应是怎么样的。对，如果他是他会找你啊，那你可以在这里杀价。但是如果他真的不理你，你就可以走了。但是最后一个就是最好的情况，就是你可能会遇到很喜欢讲话的老板，那这个你要多多跟他聊天，然后你就可以很不介意说，哎，那这个要不要给多聊天，降低他的戒心。对，然后突然说那个多少钱？真的就说这样。如果你记住这7个步骤，你就可以杀价。哎，我也去印度的时候，我也有这个杀价的经验，就什么都要杀。那个时候我有租一个就是一个车，然后跟那个司机每天陪我们。可是那个司机并不是老板，车子不是他的，他是一个公司的。然后那个老板跟我们要一天大概2000块台币。然后我会觉得很贵，但是那个司机他实际上一天大概拿300块台币，然后其他的全部都是给老板啊。然后有一次啊，我需要他载我们去一个远一点点的地方，然后他有跟老板报备，老板马上打电话给我们说要加1000多块，那我就直接跟他说我不要，我什么都不加，那我就直接挂掉了，因为我知道其实他都不会多给司机，都是他自己留着嘛。然后因为我说反正油钱啊都是我们付的，为什么还要多给钱啊？然后结果就是我挂的时候，他自己打电话说好了，不然你要加多少？我说我都不加，然后我又挂了。然后他再打电话说好，那我们只加了大概100台币，这样他从1000一直走到下面。因为他一直打来，你就赢了啦。对啊，对啊，你可以凶他们，但也不会觉得很伤心。其实印度人觉得杀价是一种文化，对，就是一个责任。乐趣。然后如果你不会杀价，这个是很没面子的事情啊。是哦。对，像很多国外朋友来台湾买东西，一定杀价嘛。但有一个国家的人，我真的受不了哦，日本人。你是受不了日本人还是受不了孟多？我日本还有其他朋友啊，对。日本人很妙哦。日本人是他在一开始带他们逛吃饭之前逛街的时候，都非常客气，每个拿起来问一下价钱，哦，好，不管买不买，就好好的放回去，都很有礼貌。但是那总是要吃饭嘛，吃个饭喝点酒之后呢，又带去可能比如5分埔啊，或是夜市，哇，完全不一样。哪里啊，过来！整个这个态度大变哦，然后老板就说，就有时候语言不能通嘛，就写数字给他看嘛。我眼睁看他拿了一件外套，老板也1290，
哎，打妹打妹打妹，然后就拿笔起来就把零化掉啊，直接打一折。那这个真的是喝醉了。对啊。哇，那可是问题是，一个喝醉没关系啊，那三四个都喝醉了，那就变成是一个现象啦。就在那边杀价杀起来，喝酒之前、喝酒之后杀价方式完全不一样，而且会非常大声，让所有人都以为你这边好像凶杀案一样。喝酒前应该不敢这样杀价吧？我哥这个很认同，我知道，对不对？日本人这个真的很坏的习惯，你讲的没错。因为我上一次也是我几个日本朋友，他通常很客气哦，很客气哦。然后那个他们一喝酒，我们是居酒，而且是我朋友的居酒屋，然后说直接就说，哎，买单买单，然后是就是那个用钱丢了，你知道吗？我是只能这个钱，哇，我差一点打他哎，然后一样就是吴父母也是啊，他们知道这个地方可以杀价的时候，他们的态度会变，我真的我受不了，我就后来没有跟他们联络，因为那个一个是酒品不好，日本人杀起价来也狠的哟，超狠，我吓到，而且他是哪里人的忘记，好像也是九州人，但是我第一次看到那种态度真的很差的，我觉得在台湾我真的看到有几个，这个是真的，就是喝酒之后梦多算是比较好的。你买东西会因为他喝完了他就上救护车啦，哎，对对对，在闹街，但他会上救护车会杀价，哎，可不可以骗600块？好了，会死掉，你也不杀价，我不杀价。我们在法国，我们不能杀价一个新的车子。我们大概要花60万块台币买新的车子，可是当然不能杀价。可是你买一个房子，我们大概可以杀价 10% off。哦，每次你可以，可是你应该要备多少心，因为有可能有一个另外的人也很喜欢这个房子，给比较高的。的价钱，那就是竞标出价啊。所以 10% off 是最多的，我觉得。比如说，你要买一个车子，你要看这个车子买的很流行，是不是你要先订，然后再等6个月或者1年？比如说特斯拉，它是非常流行，这个不能杀价的，因为这个太红了，那个价钱是 non-negotiable。对，但是如果你是买房子的什么的，应该可以。如果是不是太流行的地方，但是最好的是用现金的。对，如果你可以贷款。他的价钱会稍微高一点。哇，用现金买房子谁不想啊？有可能如果二手的房子可以杀价到30%。哇，因为如果你那边可是你知道你可以去，然后跟他们的邻居说，我去看房子的时候你那边可不可以吵架，然后你去看房子的，然后很吵很吵，你说这什么房子很烂的，不是，那干嘛邻居为什么配合你？就没有，你可以跟他们钱啊。你就可以早点去，然后跟他，哎，我给你100块美金，然后我明天2点可以去那边看房子，你们可不可以吵？然后那个卖房子人觉得很丢脸，然后你可以说，我不想住这里啊，谁要付那么多？然后可不可以杀价？然后那个房东真的会，哇塞，你价格比较好，谁哟？房东不知道他的邻居是谁吗？因为这个钱很大，所以如果你想有很多办法，或是你去闪面，然后跟邻居可以说，你可不可以帮我漏水？像开水啊，或者漏水，你去跟这个房子很烂，然后杀价杀价可以、啊。所以你一直在搞那整栋的人，对。对啊。然后车子，我跟你们说，车子也很会，因为你可以去看车子的时候，平常他们就给你试试看另外的车，可是你可以说我很喜欢这个车，我可不可以去开开看？然后你就开开开，然后那边去弄去弄脏东西，然后跟他们说这个车子已经不行的，可不可以杀价？其实他就是一个寡拍掉的、啊，所以他就是偷拐抢骗这部电影的男主角，对，就是他。但是我觉得杀价有时候要看地方，也要看这个地方的风俗民情，有一些美感我们一定要知道的。我跟你们讲啊，大家都会爱去意大利买东西，但在佛罗伦斯是一个一定要去逛的一个城市，它有一个中央市场。很容易查得到，在网络就是佛罗伦斯中央市场，但是佛罗伦斯最重要的一个市场。然后其实我那个时候我有跟我的老婆去玩啊，然后她看着那边的摆摊啊，她很想要买一个包包，那我们就看很多家，其实大家都卖差不多的东西。然后那个老板啊，我看那个白羊的老板不是意大利人，然后他就是开价那个包包，他开差不多3000块台币。他说是真皮啊，是很漂亮啊，这什么品牌啊，什么品牌啊？那我老婆觉得，哎，不错不错，意大利在台湾应该更贵啊，不不不，好，那我就跟他说，哎，不要急不要急不要急，我们这里不要急着买这些东西，我们再逛一逛啊，好啊，那你就慢慢看到别的地方，就比较价钱真的落差很大，你就随便大家都
杀就是500啊1000都有的杀，结果回到本来的那个人说，我说哎，大家都卖至少2000，我们也买到，你可不可以再便宜一点吗？然后他就是跟我说1800。好，那我老婆觉得 come on 1800很好嘛，我们买了，结果我们就是离开了那个，我们继续逛街，晚上回饭店，我们的饭店在观光区的外面一点点哦，那边附近有一个正常意大利人开的店，一样的包包哦，那包他的就是开价也是1800，对，就开价1800，就是在那里你不杀，但是他不给你杀，就是意大利的店家，如果是意大利人的话，你去那个店你不会杀价，他就是那个价钱，除非你跟他说哇那个。像我说的，就这已经很厉害，不然就是不没得杀。所以我觉得，对，在意大利，如果那个意大利的店他一直让你杀价很多，你很高兴，其实你是被骗的。他早就抬高价钱。对，因为现在就是，比如说东京的百货公司、大阪的百货公司，很多人会讲中文，所以就是这个比较没有那个误会的问题。有一次，我这个是我自己看到的，在我们的宫崎县的百货公司，也是宫崎县里面的话算是比较有名的百货公司。然后呢，他们是大吵，就是我不知道是哪里人，但是会讲国语的。然后反正就是他们在吵，因为我听，因为一个店员不太会讲英文，然后第二个这个人也不太会讲英文。然后呢，后来再知道了，他说这个是 20% off， 那个八折嘛，但是他是这样子。但是这个是华人以为是他是那个两折，对对对对对，20% off， 对。然后这是他们，因为那个我们其实我来台湾的时候第一次知道是7折、6折、5折的意思，我们是直接是那个 10% off， 你们的9折嘛，对吗？对对对对，他们没有什么9折、8折，对，这个我们的8折他们反而是20，对，20 off。然后他们以为是因为他们，而且百货公司是绝对不能杀那个杀价，所以你们台没有像台湾什么周年庆买几千，那个有，但是那个是 sale。已经就是不是打折，是已经给你这个价钱。嗯，他们大早后来就是他们就是那个，哎，还交警再来，哎啊，对啊，这超严重的。所以这一切你就是在旁边看笑话，哎，对，而且还在旁边说风凉话。对，没有没有没有，后面是我就帮忙讲了。哦，等于那个，因为基本上这个，因为我你用你的英文帮他们翻译 ？No， 中文。哦，中文哦，那就放心了。对，所以后来就他们误会，但是他们以为是在百货公司里面开始杀价的。对对对，我朋友要带我去机场，然后就经常，他说你们超速度，然后说红绿灯，然后我说哦不好意思，不会，我们很急要去机场。他说那你们的飞机什么时候？我说2个小时之后，已经快迟到了。他说好啊，那我现在有些发单要2个多小时，你们应该没办法上飞机，那你们就现金给我，我之后帮我处理。他跟我们说他要500块我们的钱，500块我们的钱是台币2000块，每斤差不多65。嗯，但是那个时候我真的没有乌克兰的钱，我说不好意思，我没有乌克兰的钱，我只有美金，可不可以20块美金吗？20块美金比较少。对，他说好吧好吧，就给你们了。哦，然后呢，我看钱都是100块美金。我就拿了100块，然后跟他说：“你可不可以交钱？”哇塞！哇靠！他就很开心，这就真的很尴尬，就拿了，真的很尴尬，他就拿了就走。当然，谁会找你钱呢？那是乌克兰跟他的经济状况啊。那你就再倒车，再闯红灯，再倒车，再闯红灯，一共弄5次，吃到饱为止。100块给你。你到底在忙什么？啊，他就把我100块拿走。像我之前有去过英国的市集玩，然后其实我觉得，因为我当时是就呈现一个想要大开杀戒的心情去，结果就大碰壁。因为我那时候去的时候，他市集很多摊嘛，就一家家逛，然后看他喜欢就杀价，就比如说可能他50英镑，我就可能杀到35，都不给杀哦，可能连5块那种都不给杀，反正就是很难杀。我就想说怎么会这样？因为我平常去就是，我就讲完价钱以后就会露出薛猫的眼神，那 please， 通常都会有用。但我那次去英国就完全没用，然后我就觉得很受伤，然后就发现英国人很厉害，我就跟着那些杀价成功的人学了一招，就是英国人他们都会先到这个摊贩以后呢，就会跟老板聊天，就会说哦很棒 nice 什么，就说他的东西都很棒，每一个都是艺术品，一直称赞，都没有说要买什么，就一直聊天聊完以后就说哦他想买这个可不可以，就是可能算他比如说50变35，老板都二话不说就 OK。
就卖了。这些人都是要花时间陪伴，对不对？我发现超有用，所以后来我学到这招以后，我就开始一摊一摊去一直聊天。Hi, nice to meet you. I am Yako。然后就一直跟他聊天，然后都不说我要买什么，然后后来就说哦 ，I want buy this， 然后他就 OK， 价钱都立刻杀都 OK 了。我要教大家一个非常好的技巧，就是比较的技巧，就是如果你要买3C 产品，还是你要订房。订房子这个真的有用，买贵退差价，买贵退差价，再退10%给你。哦、对对对，他如果你在其他的商店看到比我还便宜，那大家都知道你在哪一家买的。真的，比如说你去A 公司买一个电视，然后你去 B 公司加到他们的 DM， 比 A 公司还便宜。你再过来 A 公司，然后你给这个这个 DM 给他们看，然后他们会推那个差价给你，再给你10%。对，比如说那个 Hilton Hotel 什么的，你在他们的官方网站，是你买之后再找更便宜的价钱，然后你就打电话给他们，然后他们就会退那个钱给你。这算不算是一种诈骗手法？怎么？这是安卓的职业？没有，这个是很合法。如果你要看那个订阅的条件。都会在那个里面。中国大陆杀价也是文化，所以你如果不杀价就傻傻的。所以我到台湾来之后也觉得买东西就是要杀价，而且我还问我老公说在台湾哪里最好杀价，然后我老公就说五分埔。那我就带着大陆的那种技巧，我们是有秘诀的，就是我们杀价一定要一半转个弯，就是半五折开始砍，比如1000块就喊500，应该是说1200你要喊500，因为一半转个弯，1200的一半是600，但是你还要再转一个弯，600再少100就变500。哦，对，所以我就用这样的方法去五分埔，比如说一件衣服1200，我就说那500卖不卖？所以后来你照片就都被贴在五分埔门口。什么？他后来选上五分埔的里长，哇塞！因为里面店家都认识他。对，就被赶走，像被韩国大妈赶走一样被赶走，所以我还觉得那个时候还觉得哦，台湾人不太好相处哦，原来是我自己用错方法。我跟你讲，其实我有一次去北京的秀水街，那时候还在很大的广场，还没整合起来的时候。然后我朋友就说你一定要去那边体验一下，是杀价 的对。可是因为我本身已经很不好意思杀价，我就不太会杀价。然后我就看了一条那个 cashmere 的围巾，然后我也忘记他当初开多少钱，反正他就是开了一个很离谱很贵的价钱。对。然后我朋友就说太贵了，不要买。那可是因为我本身也没有想要买那一条，只是讲说就看一看，如果便宜的话就可以买回去当伴手礼。所以我觉得他就开了，比如说他可能。比如随便讲，他说哎1000块人民币这样，那我就觉得太贵啦，然后我就说、那算没关系，我就走。我才走出两条街，那个小姐追出来，小姐不要走，您的心动价是如何？她问我心动价，对。然后一问的时候，我想说，我心动价，对呀、我的心动价到底是多少？突然间被他一问，很慌，你知道，我想说，怎么会有心动价这个东西？新名词。我朋友就说他的心动价30块人民币，然后呢？什么？就1000杀到30？我跟你讲，后来是50块成交。对，就是这一种的，对，就是就这么离谱。然后所以他0.5折哎。跟你讲真的，然后后来我朋友，他事隔几年之后有经验了嘛，然后我朋友就刚从台湾要去北京工作，然后呢，有一年去北京玩的时候就去看他，他就说他那一年觉得北京好冷，他想要去买一件外套，可是因为他刚到那边打拼，所以他没钱，所以他就只能去这种所谓商场。也是啊，因为他一听他就知道是台湾人，所以他就开了，他以为他是游客，所以就开了很高的价钱。然后后来我的北京朋友就来找我们，他就用北京腔跟他，然后其实我们俩在旁边也听不懂，他们俩讲话就很快很快很快，也是一折买到，是真的都要杀价，我就觉得超狠的。可是你知道看那个就很过瘾啊。可是你不知道，就是其实台湾人也是爱杀价的，就是只不过你们没想到大陆杀这么多，但是台湾人其实普遍还是想要杀一点。像我开瑜伽教室，连瑜伽课他们都要杀价。这个可以吗？可当然不行，因为万一我那么多的学生，我给你杀一点，结果两个人杀的价格不一样，你们两个聊聊天，发现那老板不老实，那就砸我自己的招牌。可是还有人用一招，他就说哦，这个是这样子哦。可是你知道吗？何宇文也开瑜伽教室，对他们说，对，
然后我就觉得真的很翻白眼，我就说哦，那你可以去找他。对，很多上课这种就说，哎，那我可不可以多跟你买几堂，你送我几堂，或是你一堂算我便宜一点。对，可是我怎么跟别的学生交代啊？对，去年再去巴厘岛的时候，发生一件事情，我就太糗了，我就在一个摊贩啊，就摆路边摊，我看到一个饰品非常漂亮，那但就是印尼币比较大嘛，然后他就喊，他好像是喊10000块吧，嗯，然后就是 10,000 嘛，然后我说哦，我说 wait a minute， 我就跟朋友说，哎，我看这个一半啊，5000啊，5000不行，他会中文，我说啊，5000不行，我说哎，没当啊，那没当了，我6000块了，哎，6000不行，台语也可以，台语 ，You from Taiwan， 6000不行，天哪，现在老外都已经知道。你说普通话就算，中文就算，连这闽南话他都会了。没关系，你下次就用大阪的官方言方言跟他讲。红毛给你呐，要是是周代呐就可以了。我付原价。我想杀价真的是一门艺术了，也是要天时地利人和啦。希望今天用的方法呢，大家可以回去了融会贯通一下，好不好？那如果呢发生什么事情，真的不要来找我们喽。今天谢谢大家的分享，谢谢。我们志强，下次见，拜拜。有时候我觉得真正的杀手是老外，好吗？厉害，他们真的很会杀，哎，所以他们有一些方式我们要学起来。对，其实，我自己觉得美国人，有一些美国人他们很凶的去杀价，我觉得有巴林式的口气什么的。然后我有一次在台湾看到一个美国人，他好像他在买一个围巾，然后他在跟那个老板讲话，然后就是杀价说，这个是最低的价钱吗？对，然后他就很可怕的眼神，我没办法，就是做那个那么可怕的眼神，然后就是是 yes yes yes， 对，然后他就走了，然后那个老板就追着他像小媳妇一样，因为他真的很，我觉得这个不太好，让他没面子，我觉得何必下架让对方没面子的。对，真的很可怕。对，但是有一个东西可以教大家一个东西，就是什么？如果你会不会也有7个步骤？没有，一个步骤，就是你在讲英文的地方，如果你要跟他下降，你说 Come on 就好。对，然后他们会觉得 OK， 那我肯对，就是你觉得9000块 Come on， 然后。你可以试试看，真的可以试试看啦。Come on，被打不要找，就这么简单。是不是有点像我们女生说拜托？哦，有一点拜托，塞那一下是这个意思。那我有个台湾朋友，他教我比较客气的方式吵架，撒架。因为比如说你要卖电视，你就可以店里面，然后说最近我个好朋友或是我的同事卖这个电视，他还跟我说你给他打折。那如果买的话也可以一样的价格吗？所以我在台湾我很喜欢骑脚踏车，然后也去了脚踏车店，然后去脚踏车店的时候我要卖脚踏车的那个脚踏车快3万块，29000块，我也跟他们说了，哎，不好意思，因为上个礼拜前我朋友在这边买了脚踏车，他说你们的脚踏车的品质非常好，然后你们其实服务也很好，然后他说了你们给他价格比较低，你说差不多80%，他说是吗？那个朋友，我说这就好朋友了，他说好，我跟你一样的价格，所以可以，哦，很有用，是不是在偷拐抢骗？是，没有这个，我觉得这个是很客气的，因为他们都可以跟，因为那个店的生意，他这个也是以赞美啦，是爸爸妈妈店，所以他们会赚50%、60%，其实可以撒价，就要客气一点，你不要就忽然说了，哎，这个好烂的东西怎么那么高，我不想买，或是给我低一点，你就可以说我朋友最近买了，然后觉得很好啊，然后可以便宜一点，因为他说你们给他价格比较好，可以给我一样的价格嘛，反正就是这样子嘛，对不对？你进去一家店，什么方式都可以试看看，你先用大阪的方言跟他讲看看，是不通的话，你再用Oh come on， 还是不通的话，你就再跟他讲，其实我朋友在你这里买了很多，蛮好用的，对，就看哪一个会。啊，这样弄完。会被天亮，但是有折扣啊，有折扣，我爸爸有一个非常好的方法，因为他非常喜欢吃买二手的东西的，所以周末的时候他去我们叫这个 brocante 可以买很多二手的东西，因为他手机还叫相片，所以他的方法是用行动显示器，
撒娇。所以有一次我们在这个 market， 然后他跟一个黑胶唱片一个 vinyl， 他非常喜欢的，他跟老板说：“老板不好意思，我觉得这个黑胶唱片有一件坏坏的、脏脏的、不能卖的、不能卖、不能听的。”然后这个老板看起来有一个怀疑的感觉，他不知道他可以卖不卖不卖。所以我的爸爸看这个时候，他跟这个老板说：“好，3块1盒，好不好？”老板说：“哦 ，OK OK， 3块1盒给你。”然后回家的时候，我看在他的上面有写50块 euro， 然后在网络上我们看了。他可以买150块 euro， 所以我觉得我爸爸的方法非常好，赚很大。他说嫌东嫌西，这是长辈的杀价方式。长辈去买东西都是嫌东嫌西、啊。肯定的、啊、他们给你们的观念就是说，你去千万不要显示出你有喜欢，一定要先嫌弃，尤其在看房子的时候。我觉得我们乌克兰人很喜欢杀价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在乌克兰有很多市场。我们有早上市场、晚上市场、中午的市场很多，那边可以杀价。然后第一个原因，我们乌克兰人不喜欢被骗，所以我每次想去买的东西，我们的想法是我就不喜欢这个东西。所以有人如果叫你你买，你可以说我不喜欢这个颜色，我不太喜欢这个颜色，或是品质也不太好了。所以就跟法国差不多，我们就会找到这个成品的问题，然后可不可以价格低一点。但是最重要的是，特别如果我们去国外。常常要买东西的人，他们会问你，那好好好，那你的价格多少？你就不要说，你要等先他给你价格、嗯、因为常常你知道有的时候他从5000块开始，比如说东西的5000块，然后他问你，那你愿意付多少钱？有笨笨的人会说4500，他就说好，对，他说好。可是所以你问他，那你就等这个人可不可以给我最好的价格，他有可能会给你是最低价，他有可能给你4000块、嗯、那你就可以了解一下，其实你可以杀价很多，然后你可以变1000，然后我曾经正就这样吃过亏，1100、1200、1300，然后对啊，我就跟你讲，我真的不是杀，我曾经就这样吃过亏，就是老板问说，那你愿意付多少钱？我就是杀这种那500，然后他说好，然后他一立刻说好，我心想说，杀太少，怎么这么快？对，总然后想事有蹊跷，我上当了，然后我就说，哎，那可以再便宜一点啊，当然 no， 没办法。那阿林刚不是就说，对啊，就是失败、啊。我觉得你要便宜就是要花时间，而且特别他们刚刚讲已婚妇女最爱，因为他们可能没事做。嗯、那时候我去法国跟我朋友去逛跳蚤市场，他们跳蚤市场可以一大清早跳蚤市场开，我就陪他们去，他们就每一摊都看，看完之后他们喜欢的东西都问价钱，问完都不说好，杀完价他们也都不说好，也不买。然后那一个早上他们就在那边看，然后等到他们中午跳蚤市场就结束，他那些老板就开始收摊了。对，然后等到人家收东西的时候，他们就立刻冲过去说：“你现在要收是不是？那你现在那个最便宜卖给我。”然后那老板反正都要收了，没有生意。那老板说：“哦，好好好，就卖给你。”对耶。所以我朋友那用1欧买那种漂亮的红酒杯啊什么的，就买一大堆回去，在最后那一刻。我就在旁边吃肉吃喝咖啡，然后看他们在那边忙，就是等于收的面包店跟便当店都这样嘛、哦、要打烊的时候他自己就会折价了，是啊，对，好方式。在意大利本来就不容易啦，那我觉得、可以就是叫一个朋友跟你一起去逛街，他会帮你一些忙啊。那我觉得一个重点，比如说如果你要买衣服好了，我觉得你要去他快要关门的时候，或者一大早他一开门的时候，不要让那个业务在那里暖身啊，然后一整天，就是你要让他这快要下班的时候去是最好的。那个时候我们去，我很喜欢你一双牛仔裤，但是定价是60欧元，60欧元是2000多块台币，那是一个 OK 的价钱。跟那个时候我们学生，我觉得太贵，我不想要花那个钱。然后我们就你会不会一辈子去哪里买东西你都说你自己是学生？对啊，你到底留几年啊？我现在也看起来很年轻，谢谢，以后再说。对啊，哎呦，我们去那里啊，那我就跟那个店员说，哇，你东西很漂亮很棒啊，我就一样跟外套一样的做法，没有用，他就是他要60嘛。后来我就一副那种很可怜的说，啊，好吧，那我就看我朋友，我朋友跟我说，没关系啦，还有很多店可以看啦，我看一定有一些你也会喜欢的，搞不好会比较便宜的。然后我说，哦，好，那我们走吧。然后那个店员说，好，不然你们要多少？然后我跟他说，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，我觉得很贵很贵啊。他说好了，50是欧元，好不好？
就是他看了差不多300块台币，很多，因为他快要关了。那我就觉得、不错不错啊，我跟我朋友就一起合作一下，他说我们两个人一起只有带48欧元，就是又砍了300块。然后他看我们觉得真的很可怜，又一直都没有不尊重他，所以说、好了，拿着拿着吧。哇，这样还不错吧？就是我觉得这一招可以，我觉得因为那个老板真的想要下班，受够你。对啊，你要把每一个环境也要当你的朋友，这样你才会有比较有机会，而且一直要不断的尊重。不要当那个卖家当你的敌人，不然他一定会叫你出去。而且你讲了一个重点、就是真的要花时间。花时间啊，有些观光客去就觉得我去、时间就是金钱、他才来这边5天4夜，他跟你搞那么久，真的。他是像日本啊，就是日本就是不太会，就是不太会杀价嘛。但是说真的、我发现还是日本人还是喜欢被赞美。就是我跟你讲的，因为我一个牛郎的朋友，什么？你本人是不是？没有没有，我的朋友，他说你是真的是做牛郎、我知道前同事，对对对对，没有，他是我的手下，他还对，不是不是，他真的很厉害，他就是一个现在他比我年纪 多厉害，多厉害，他27岁哦，在那个怎么弄？在新市开了7家牛郎店，哇，很厉害，哇，他很强哦，不敢怎么样，专长是什么？哪里强？就。脸也帅，很会讲话，那个也强。不相信？那试试看、那你去新宿找他、他真的很厉害的是，他不要脸的赞美、比如说去店里，就是、而且他不会主动要便宜，说哦，这个衣服很好看啊，因为你穿呐、这是你这个衣服是其实没很不好看哦。他一直赞美，这是这个店长，然后就是他说，买的时候，他是我喜欢要这个黑色，你刚你来一下比一下，哇，你刚穿你，如果你这个黑色穿着你很帅，他一直在美在美的，没关系，这个白色我送。百货公司里面哦，还有买完那个衣服之后，我去吃烧肉，我刚才去吃烧肉，是，一进去他马上很会找老板娘，然后老板娘就是老实说有点年纪大，有点肥肥的，然后就说，哎呀，老板娘，你现在是皮肤很好我相信你们家的裸的瓶子真的很棒，因为你的这是皮肤不灵不灵，而且身材是 S 型的，哪有 S 型，它是 O 型的O 型的连这个都可以赞美，所以没办法，你看你就是一直在付钱啊，对。他真的是那个 A5 的那个很好的牛肉，300公克直接送给我们。哇，真的还是日本人喜欢被赞美。所以今天讲了那么久，其实最会杀价的人是牛郎。对，是他那个方面。这是什么情形？其实我们就是想要求知嘛，对不对？是是是。那我们想要知道他是怎么赞美，所以你可以把他电话给我吗？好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喜欢我们的节目吗？按下铃铛订阅我们的1/2强 YouTube 频道，最新影片随你看。精彩内容不漏接。